你知道自己与大自然中的哪一种气味最对位呢？气味的呈现代表每一个人的经验，你我都可以调和出独一无二的气味，感受大自然原植物香的疗愈力。我是蒲草原许仁和，请锁定好家庭联播网，打开嗅觉，认识气味背后的每一段故事。